朗然峰為港鐵何文田站上蓋項目之一，由港鐵及英軍集團聯合發展，坐擁屯馬及觀塘雙線鐵路優勢，3站直達金鐘、尖沙咀及啟德。加上小學34名校網及中學九龍城區加持，地理優勢不言而喻。朗然峰分為2A 及2B 期，合共提供約990伙，單位實用面積由300幾至2500幾平方尺，間隔由1房起至最大以4房4套開則，令備有特色單位供選擇。項目以九龍東繁華鬧市景致為主，個別大單位可享煙花海景。另外，望向東何文田配水庫遊樂場方向嘅視野分外開揚。住客會所設施超過30項，包括室內外泳池、親子花園、健身室、室內運動場等。園林區更種植咗110多品種嘅植物，打造綠化空間。日常生活所需，可步行10分鐘左右，前往何文田廣場或紅磡市中心。食肆及民生商店林立，假日前往啟德或黃埔購物、消遣或享用美食都非常方便。交通方面，沿忠孝街及佛光街有巴士同小巴路線穿梭觀塘、旺角、長沙灣等地，加上項目享有鐵路上蓋優勢，可輕鬆暢遊各區。